大家好啊，这里是烽火照东南。上一期节目中啊，我们重点梳理了犹太人在中东地区，尤其是在波斯统治时期的一些历史。有一位名叫大块死皮的网友在留言中这样写道：说以色列、犹太教、希伯来人，我认为三者应该区分开来看，这是三个互不同属，甚至有时候相互冲突的概念。以色列是一个明确的国家，这个国家呢，由希伯来人的后裔组成，并在历史发展过程中吸纳了相当多的不同族裔。犹太教是以色列这个国家建立之前就已经形成的信仰体系。以色列在当今国际社会中的地位，还有以这个国家之名进行的一系列军事行动，跟当今广布全球的犹太人跟犹太教徒完全无关。我觉得他说的呀，其实很值得我们思考，所以挑了几句重点的放在这里，大家可以探讨交流。再有就是啊，有朋友提到说，犹太人为什么长期被迫害、被歧视？我想顺着这个话题简单聊聊。犹太人不受待见的原因是多方面的，比较关键的一个核心还是宗教理念的不同。在犹太教的基础之上，产生了基督教，但是二者之间呢，存在着很大的分歧。分歧的一大根本在于基督教认为耶稣是上帝之子，是救世主，但是犹太教完全否定了这种说法，不认为耶稣是上帝之子，是救世主。基督教啊，承认希伯来圣经，也就是旧约，是其经典的一部分，但是犹太教不承认基督教的新约。到了伊斯兰教出现以后，阿拉伯人、犹太人同样存在宗教分歧。先知穆罕默德时期的对犹政策，以及古兰经中对异教徒的规定，对此后都产生了巨大且深远的影响。这些是欧洲社会和阿拉伯世界排斥犹太人的根源。那么犹太人自身也有一定客观因素，他们极为团结，这个团结是好事，但是团结的同时呢，又极具排他性。再加上这个犹太人啊，比较善于经商，积累了大量财富的同时，又开始放高利贷，这些都让后来的人们对他们产生了贪婪、自私、阴险、狡诈的固有印象。到了近现代，这些由来已久的排斥、矛盾，最终就上升到了集体仇恨。歧视和迫害啊，肯定是不好，但是凡事都有两面性，这个事儿得反正面一起看。我们今天其实不提倡刻板印象，可是历史有些时候是在周而复始。我觉得我的评论区总体而言啊，大家还都是比较克制客观的，但是也不排除一些个别情况。有些人就是咬住青山不放松，他就认为他这一边是完全正确。如果您身边也有这种人，有些时候你会发现有些道理是根本讲不通。为嘛呢？因为他是站在他的立场上，没有站在逻辑上。好了，多唠叨了两句啊。上一集咱们讲到伊朗历史上的纳迪尔沙，这是伊朗历史上最为强大的统治者之一，有些人称他为波斯的拿破仑，波斯之剑，从1736到1747年担任国王，最后在叛乱中被杀。这个纳迪尔沙晚年的争议很大，包括残暴多疑，甚至将自己的亲生儿子挖去双眼并阉割。本期节目的前半部分，让我们把视角仍然聚焦在伊朗的犹太人，后半部分着重聊聊以色列建国以后的六日战争，以及伊朗以色列之间的关系变化。那么闲言少叙，接下来就让我们进入伊朗以色列恩怨情仇的第二集。纳迪尔沙死后啊，伊朗随即陷入内乱，几十年间各方政权混战厮杀，这种情况一直持续到了下一个大一统时代卡扎尔王朝的崛起。卡扎尔王朝又被称作凯加王朝，统治了伊朗136年，由突厥人阿加穆罕默德创立。作为开国君主，这个阿加穆罕默德有着一个冠绝古今且羞于启齿的身份，可以说前无古人后无来者。是什么身份呢？他是世界历史上唯一一位
有正史记载的太监君主。中国历史上啊，曹操的祖父曹腾被曹丕追封为高皇帝，那是追封的。阿伽穆罕默德可是实打实干出来的开国君主。他的悲惨遭遇发生在他年仅6岁的时候，因为他的父亲战败，这个阿伽呢被施以腐刑，通俗一点讲呢，就是被阉割了。纵观历史啊，阉人这个群体，由于生理上存在缺陷，在心理上也承受着孤独或无助，这种压力常常导致他们心理上的扭曲和异常。或许是由于这方面的原因，阿伽穆罕默德呀成为了伊朗历史上一位十分有名的暴君。他喜欢屠城，喜欢杀人取乐。比如1794年，阿伽穆罕默德率军围攻伊朗东南部的科尔曼，遭到顽强抵抗，破城以后，为了报复守城的军民，他下令大肆的烧杀抢掠，将妇女发给军人为奴，又下令对2万居民施以掘墓之刑。还有，为了逼问纳迪尔沙宝藏的下落，对阿夫沙尔王朝最后的君主，叫人把烧开的水壶放在其头顶，并下令拔掉所有的胡须。如果您看过《权力游戏》啊，这有点像龙母的哥哥被马王强行加冕的那位。不同的是，电视剧里的韦塞里斯是被融化的黄金浇在头顶焚烧致死。这位以残暴著称的阿伽穆罕默德啊，最后的结局是在征讨沙俄期间，因为一点小事被身边2个仆人在夜里给刺杀了。阿伽之后啊，卡扎尔王朝历任统治者几乎也都是相当的残暴，和萨法维王朝一样，这个卡扎尔王朝仍然以什叶派为国教，和宗教相关的一切大小事务，国王都是直接交给什叶派的神职人员处理。到19世纪的晚期，这些神职人员已经为犹太人立下了50多条限制性规定，比如在下雨的时候，犹太人不能在街上行走，按照犹太教规制作的食物甚至不能被穆斯林所看到，犹太人必须穿着规定的服饰，只能住在固定的区域内，而且住宅要低矮，门要小，墙体也不能是白色，不能新建教堂，更不能建造精美的住所，走路不能超过穆斯林。除了一部分受人尊敬的犹太医生和助产婆以外，普通的犹太人也不被允许骑马或白驴。此外，这个犹太人在生活中不能大声祈祷或者是唱赞美诗，更不能对穆斯林大声说话。如果被穆斯林侮辱，犹太人只能是保持沉默，而倘若有犹太人胆敢在街上喝红酒，就很有可能会被当街杀死。大部分传统的犹太人依然只能是做一些小本买卖，或者成为裁缝、染工、金匠等手工业者，或者成为歌手、舞者、乐手等等娱乐业工作者。还有的人呢，从事放贷和经纪人。整体而言，这个时期的伊朗犹太人普遍比较贫困，但并不是每个地区都这样。到20世纪初期啊，随着卡扎尔王朝后期逐渐放宽管制，一些比较富有的犹太贸易商出现在了伊朗的南部和西部地区，有的甚至开始涉足国际贸易。在宗教方面呢，这时候的犹太教已经呈现出一些伊斯兰色彩，比如伊朗犹太人进入犹太教堂要脱鞋，但是总的来说呢，他们还是遵循着犹太教的教义，过着传统犹太教的节日，遵守犹太教的饮食规定，接受宗教领导。在犹太教堂里，男女被分开进行礼拜，并且一夫多妻制也被实行。然而无论是在基督教世界或者是穆斯林世界，强迫改宗都是犹太人寄人篱下时不得不面对的难题。改宗法啊，在卡扎尔王朝得以延续并加强。一些犹太人啊，为了能够活下去，不得不改信伊斯兰教以求自保。无数犹太人在逼迫下被迫改宗。然而呢，也有一部分犹太人为了避免被处死或者被迫害，表面上接受了伊斯兰信仰，成为新穆斯林，
但是内心仍然坚守着犹太信仰。当这个外部环境宽松或者是逃离以后，他们又重新回归犹太教。这些人呢被称作马拉诺，他们像双面间谍一样，过着两种生活。阳光下他们是虔诚的穆斯林，日落后他们是坚定的犹太教徒。在伊斯兰世界，去过麦加和麦地那朝圣的穆斯林会被尊称为哈吉，在阿拉伯语境中呢，这个意思就是朝觐者，他们被人尊敬且拥有很高的威望。有趣的是呢，一些马拉诺为了保护家人和族人，也会不远万里前去朝圣，而他们中的有一些人呢，还会选择悄悄脱离队伍，秘密前往耶路撒冷。总而言之，在这个伊朗卡扎尔王朝时期的犹太人，有的人经历了几代人的坚守，保持了自己的信仰，也有人在岁月的消磨中变成了真正的穆斯林，还有的人呢背井离乡，逃离到了较为宽松的逊尼派地区，或者是阿富汗等等其他国家。更有少部分犹太人改信基督教和当时新兴的巴布教，用来摆脱悲惨的命运。然而曙光就要到来了。卡扎尔王朝的末期伊朗社会动荡不安，财政空虚。在整个19世纪，西方对伊朗的关注和干涉不断加强，瞅准了这个国家的虚弱和战略地位，英法俄德一些大国纷纷向伊朗渗透势力，伊朗成了英俄等等帝国博弈的棋子。这种情况对于伊朗犹太人反而具有积极意义。西方的犹太人和犹太组织从19世纪末开始对伊朗的犹太同胞给予更多的关注和扶持。从1905到1911年，伊朗经历了一次立宪革命，尽管最终没能成功，但是对打击君主专制、削弱英俄势力起到了关键作用，为后续的政变埋下了伏笔。与此同时犹太人的地位也在这场变革中得到了极大的提升。几个世纪以来一直处于社会孤立中的犹太族群开始更多的参与社会活动，甚至向议会派出了代表。生活中遭受的不公待遇和怀疑逐渐减少，穆斯林和犹太人之间的历史隔阂也开始消融。犹太人可以自由选择职业，尽管一些政府的职位依然是有所限制，只有什叶派穆斯林才能担任。但是年轻一点的犹太人开始有机会探索多种新的职业，比如翻译、家庭教师、牙科医生。时代在变革，犹太人呢不再局限于商人和小贩的身份，社会对犹太人的看法有了积极的变化。1925年伊朗的哥萨克旅旅长里萨巴列维通过政变推翻了衰败的卡扎尔王朝，并于1926年4月登基成为国王，建立了巴列维王朝。里萨巴列维上台以后，迅速采取行动，巩固自己的统治，强化军队，加强中央权力，司法改革，建立了新的体系，取代依赖伊斯兰教法的法律，政教分离，取消了什叶派的国教地位。里萨巴列维的现代化改革史称白色革命。宏观上受到俄国10月革命的影响，在策略上呢效仿了土耳其的改革。虽说这个巴列维王朝是伊朗历史上最后一个君主制王朝，但是如果考虑到现如今伊朗的政教合一体制，那么巴列维王朝可以称得上是伊朗历史上迄今为止世俗化改革最彻底的一个时期。里萨巴列维的统治初期确实是改善了伊朗少数族裔，包括犹太人和亚美尼亚人的生活状态。犹太人不仅在商业上取得了显著成就，特别是在石油和塑料出口贸易领域，而且在政府机构中也开始担任公职，获得了平等接受教育的机会。有些人呢因此上了大学，成了优秀的律师、医生、工程师、技术专家。犹太复国组织和犹太教育机构也好像雨后春笋一般涌现出来，这些在以前都是难以想象的。然而美中不足的是里萨巴列维的统治末期正是二战爆发的前夕，因为受到了德国纳粹思想的影响，
由此呢，他又转向了反犹的道路。一部分犹太人被从政府中开除，犹太人在校园和军队的数量也在减少。1941年8月，里萨巴列维亲纳粹的做法招致英俄两国出兵伊朗。里萨巴列维呢不得不仓皇逊位，流亡南非。他的儿子穆罕默德·里萨巴列维登基成为了伊朗新的国王。一个属于犹太人的新时代即将到来。1881年啊，发生在俄国的针对犹太人的集体屠杀事件，直接导致了1882年第一次犹太人移民运动，有大约 2.5 万犹太人从俄国移居到了巴勒斯坦。1897年，西奥多·赫茨尔召开了第一届犹太复国主义代表大会，犹太复国主义组织正式成立。1904到1913年间，第二批大约4万的犹太人移民到了巴勒斯坦，他们主要来自于俄国、波兰。这其中啊，就有犹太复国主义领袖大卫·本古里安以及博尔·卡茨尼尔森。随后呢，又有第3批、第4批、第5批以及更大规模的犹太移民。犹太复国运动轰轰烈烈，但最重要的复国选址方案也曾经是一波三折，其中包括阿根廷计划、塞浦路斯计划、阿里什计划、安哥拉计划，以及英国殖民大臣张伯伦提出的犹太人移民到非洲、乌干达地区的建议，还有后来苏联提出的在远东地区为犹太人建立家园的方案。选了一圈，最终犹太人还是选择了他们认为的上帝赐予他们的应许之地巴勒斯坦。1917年11月，英国政府通过贝尔福宣言，支持犹太人建立民族家园。这个宣言除去开头和落款，一共125个英文单词，但是一直到今天还存在争议。很大程度上，它被视作导致后来巴以冲突的一个原因。这项宣言的核心内容是这样的，说国王陛下政府赞成犹太人在巴勒斯坦内建立一个民族家园，并会尽力促成此目标的实现。但要清楚明白的是，任何行为均不得伤害已经存在于巴勒斯坦的非犹太社群的公民权利和宗教权利，以及犹太人在其他国家享有的各项权利和政治地位。建立民族家园能不能够等同于建立国家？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英国人的这个宣言实际上有着一定的政治目的。当时正好赶上第一次世界大战，巴勒斯坦原本是属于奥斯曼帝国的。这个贝尔福宣言1个月以后，英国人的军队就占领了耶路撒冷。转一年的10月，奥斯曼帝国作为战败国投降以后，整个巴勒斯坦完全被英国控制。对于犹太人的复国运动啊，这项宣言可以说是至关重要。他们认为从此获得了大国支持犹太人建国的特许证，而且进一步确定了犹太人对巴勒斯坦的历史权利。一战结束以后，犹太人对移民、开发、建设巴勒斯坦空前高涨。到第二次世界大战前夕，随着大量移民的涌入，巴勒斯坦的犹太人人口已经达到了45万，相当于这个地区总人口的1/3。这种形势渐渐就引起了阿拉伯人的不满，双方开始冲突不断。为了加强控制，英国人在1939年又发表了限制犹太人移民的麦克唐纳白皮书。这个白皮书中说到，英国政府的目标是在10年内建立一个独立的巴勒斯坦国，这个独立国家应该由阿拉伯人和犹太人共同管理。阿拉伯人的反应啊，最初是拒绝，后来呢，经过会晤同意，并在白皮书上签了字。然而另一边的犹太人拒绝接受，他们和英国人的关系呢也发生了根本变化，从最初的合作转为对抗。一直到2战以后，犹太人仍然希望英政府废除白皮书，英国就是不答应。不答应，犹太人就开始武装斗争，3个军事组织打击英国。英国人一看这不行啊，于是呢就叫上美国人一起，两家联合成立调查委员会，想了各种办法解决巴勒斯坦问题，始终解决不了。英国人呢就把这皮球踢给了联合国，最终是2个大国促成了巴勒斯坦分治，一个是美国，一个是苏联。1947年11月29日，
联合国通过了181号决议。这项决议提出，在巴勒斯坦建立2个临时国家，一个是犹太国，一个是阿拉伯国。同时在耶路撒冷成立耶路撒冷独立个体，交由联合国治理。如图所示，这个蓝绿色区域归犹太人，黄色区域归阿拉伯人，中间的白色区域是耶路撒冷。决议通过以后，有人欢喜有人忧，犹太人和阿拉伯人之间随即爆发了一系列的暴力事件。1948年5月14日，英国的托管期宣告结束，开始撤出耶路撒冷和巴勒斯坦地区。就在当天的傍晚，犹太国民议会通过独立宣言，以色列正式建国。然而等待他们的将是一次接一次几乎无休止的暴动和战争。以色列宣布建国的第2天，阿拉伯国家就联合起来发起对以色列的进攻，其中包括今天的埃及、叙利亚、约旦、黎巴嫩、伊拉克、沙特阿拉伯、也门以及巴勒斯坦本地的阿拉伯民兵武装。这就是第1次中东战争。双方在接下来几个月不断投入兵力，但是以色列呢优势明显，全民皆兵，并且平均每个月都有1万犹太人移民进入以色列。从战争打响开始，一直到1948年年底，以色列的军队从最初的29677人迅速发展到108300人。这场战争一直持续到了1949年3月，双方伤亡都很惨重。最终呢，以色列不仅控制了自己领土，而且扩展了控制范围告终。1956年，由于苏伊士运河危机而爆发了第2次中东战争。英国、法国、以色列联合进军埃及，美国、苏联纷纷通过外交手段插手，最终迫于压力，英法以色列接受了停火协议。因为地理环境等原因啊，从打建国以来，以色列就一直面对着来自阿拉伯世界的抵制。西南是埃及，东边有约旦，北边是叙利亚。那么时间来到1967年，当时占据着戈兰高地的叙利亚军队向以色列定居点开火，双方由此爆发冲突。叙利亚呼吁埃及参战，埃及呢就把军队开到了以色列西南的边境。以色列不想坐以待毙，因此在6月5号这一天先发制人，只留下12架战机守家，其余的战斗机全部投入战斗。这天清晨啊，有183架以色列战机陆续升空，目标是埃及的10个机场，分批次执行作战任务，并且是超低空飞行，利用地形做掩护。在埃及还没来得及反应之前，对埃及空军基地突然发动大规模空袭，一波飞过去，紧接着又来一波，仅仅1个上午的时间，就把埃及空军打到几近覆灭。炸过埃及以后，又跑去炸了约旦，第2天又飞去叙利亚，2天不到，3个阿拉伯国家的空军就被打到完全瘫痪，制空权被以色列牢牢拿捏。空袭埃及半个小时以后，以色列的地面部队马上跟进，一路推进到埃及的西奈半岛。3天之后，全歼埃及在西奈半岛的5个师。6月8号，经过联合国出面，埃及、以色列双方停火。进攻埃及的同时，以色列还部署了大约4万人的部队来对付约旦。2天时间，攻占了原本约旦管辖的约旦河西岸全部地区。6月7号和约旦停火。埃及和约旦的战事结束以后，以色列腾出手来，兵锋直指东北方叙利亚的戈兰高地。在已经接受联合国的调停的情况下，以色列突然向叙利亚发起大规模进攻，3下5除2，又轻松控制了戈兰高地大部分地区。最终在6月10号下午，以色列再次宣布停火。这就是第3次中东战争。它的前前后后啊，一共6天时间，所以呢又被叫做6日战争。6日战争让以色列一度控制加沙地带和西奈半岛，占领了约旦河西岸和耶路撒冷旧城，以及叙利亚的戈兰高地。以军伤亡近1000人，埃及、约旦、叙利亚伤亡近2万，以军战机损失46架，阿拉伯3国战机损失400多架。除此以外，数十万无辜百姓沦为难民，中东的战局和矛盾至今无法收拾。
以色列建国以后啊，到1948年年底，只有1800名伊朗犹太人响应号召移民到了以色列。但是以后6、7年时间里呢，则有大约4万的伊朗犹太人前往以色列。这之后每年仍然有5、6千人。到1959年为止，选择留在伊朗的犹太人只剩下7.5万左右。到底是哪些人选择去了以色列，又有哪些人留在伊朗呢？答案是移走的大多是穷人，留下的大多是富人。在地理位置上啊，以色列坐落在地中海东岸，是连接亚非欧3大洲的桥梁。伊朗啊，位于亚洲的西南部，西边有伊拉克、土耳其，东边有阿富汗、巴基斯坦，北边是接壤亚美尼亚、阿塞拜疆以及土库曼斯坦，南边有波斯湾、阿曼湾、阿拉伯半岛。伊朗、以色列都不是阿拉伯国家，但是呢，却又都被众多阿拉伯国家所包围。以色列建国以后，伊朗伊斯兰革命以前，两个国家政治上都亲英亲美，意识形态的相似，地区战略目的相同，等等多个层面，让伊朗以色列成为了盟友。伊朗呢，承认了以色列建国的事实，并且协助伊拉克犹太人移民。以色列呢，向伊朗输出先进的军事技术，帮忙研制先进的战斗机，还协助伊朗建立了秘密情报组织萨瓦克。这期间，几乎所有的以色列军政领导人都曾到访过德黑兰。20世纪的70年代，伊朗向以色列购置大量的先进武器，以色列从伊朗补给石油资源。两国在这一时期好像穿一条裤子一样亲密无间。到了1979年啊，伊朗经历了伊斯兰革命，巴列维王朝覆灭，中东局势突变。霍梅尼成为最高领袖上台以后，断绝了一切和以色列在政治经济上的联系，反美反以成了重要方针。但是紧接着爆发的两伊战争，让伊朗重新意识到以色列的战略意义，对以的政策渐渐呈现出明显的两面性。表面上骂到狗血喷头，私下秘密进行武器交易。据统计呢，以色列在两伊战争中发了一笔横财，他们通过中转国为伊朗输送了价值25亿美元的武器弹药。有一位前 NSA 的负责人曾透露，以色列提供给伊朗的武器的这个价格是正常价格的数倍以上，在尽收渔翁之利的同时，又用赚到的钱加速了以色列武器设施的自主研发和生产。这是什么概念呢？就相当于拿着别人家的砖头水泥砌好了自家的外墙。总体而言啊，霍梅尼时期的伊以关系既紧张又复杂，一半是海水，一半是火焰。两伊战争以后，海湾战争的爆发同样对伊以关系产生了深远影响。紧接着呢，苏联解体，美国成了当时唯一的超级大国。二战以后的世界格局被打破，中东地区的力量组合也失去了原有平衡，各种矛盾相继爆发，不同的国家也基于新的格局产生了新的战略意图。伊朗、以色列作为中东实力强大的两支非阿拉伯力量，随着这些变化，渐渐地从秘密合作走向了公开对抗。进入21世纪以后啊，伊朗和以色列的关系有两个关键节点，一个是911事件，一个是伊朗大火箭问题。911以后，美国发动全球反恐，伊朗、伊拉克被列入了黑名单，伊以的关系出现恶化。2005年，伊朗保守强硬派内贾德上台，大火箭研发计划被重启。伊朗、以色列呢进一步陷入相互敌视的状态，双方渐渐进入到互相撕扯，甚至打击过后又拒不承认的局面。代理人战争打了好几年，一直到2024年4月，伊朗驻叙利亚大马士革的领事馆遭到致命袭击。以色列对这次袭击啊是既不承认也不否认。紧接着，伊朗呢发射了数百导弹无人机，首次直接从本土攻击以色列。中东的局势急转直下，两个地区大国也已经开始在战争的边缘徘徊。好了，我用了2期节目来粗略梳理了两个民族数千年的恩怨情仇，有哪些说得不到的地方啊？欢迎大家批评指正。这里是烽火照东南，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本期节目到此结束，我们下一期不见不散。